大家平安。平安。在这里要真的是感谢我们的善主，感谢我们的主，我们主耶稣。在今天我特别的感动，因为今天想了一整天了，要感恩的特别多，但我不能讲，要不然讲的话讲不完。那我在这个家庭里面这26年不能说没有埋怨了，也埋怨过这个我们的上帝啊、耶稣啊，尤其是碰到困难的时候，或者碰到家人生病的时候，我埋怨过。但是，今天我慢慢的想这个事情，我就讲说谢谢你，我的主耶稣的上帝，我们都度过了，都经过了，所以。今天我们的牧师以及我们所有弟兄姊妹来这边跟我们分享这个26年的这个感恩的一个礼拜感谢我们的牧师，感谢大家。因为这个26年我们不是说每天过得很幸福，也不是过得每天都有钱，我们有求过，也是有吵过，都有了。其实，但是想起来的话，真的是恩典很多了，在我们。尤其是因为我们的信仰就是在活水教会，我来北部就是我的教会就是活水教会。26年当中，所有我们弟兄姊妹对我们家的关心，对我们家的帮助，就是我们有经历过，所以我讲说，谢谢你们亲爱的主耶稣，我们活水教会的所有信徒。能如此在这26年间说这是你的恩典，要不然，因为我一直把我活水教育就是当作自己人一样。然后我跟我的姊妹啊，虽然没有婚前的那种爱你1万年啊、山盟海誓啊，那个已经没有了，但是相处的这个26年当中，多加那个互相的一个包容，而且。然后多加了一个互相体贴的一个心，所以我常常在祷告中说，你们也知道我们姊妹在喜圣，所经历过的，但是老实讲，我感恩的是比较多，埋怨的是真的很少，但是应该我讲说几乎没有埋怨，应该只有感恩的心在我们上帝，在我们主耶稣里面，所以在今天。我跟我姊妹在聊天的时候，我姊妹讲说你要讲我感恩的心了。她说我能讲什么？不是说我讲不出来，是太多了。对我们这个上帝，我们的主耶稣以及我们所有的我们弟兄姊妹，所以在这里我简短的说，谢谢我们的上帝，我们主耶稣，也谢谢大家，谢谢我们牧师以及所有的我们弟兄姊妹，在我们这个家庭中，你们常常。为我们代祷，我们有困难，我们有生病，我们困难的时候，你们就在帮我们，就在帮我们。谢谢大家。我特别写的我要说，我看不到真的。好，首先我谢谢大家今天晚上参与。感恩其实今天真正的目的我们之所以邀请大家来，是因为我老公退休了，然后感谢神的同在与保守，也感恩牧师弟兄姐妹跟亲朋好友多年来对我们家庭的一个照顾，然后恰巧今天是我跟我的弟兄结婚20周年所以才有今天的一个机会，有今天的这个结果，所以我谢谢大家的祝福。那既然要感恩我第一个感恩的就是在我们这个婚姻关系里面我感谢神陪我们走过了这26年的一个关系从起初的那个甜蜜期，到磨合期，到现在的老夫老妻。其中的恩恩怨怨、纷纷扰扰、甜甜蜜蜜，其实神在其中成了我们最好的一个导师，所以我们才能够走到今天。所以我感谢主。
那我也特别感谢神，把一个懂我的男人放在我身上，放在我身边。我必须承认，我有很多的一个不足的地方，我很任性，我也很骄纵，但是我的另一半给予我很多的包容、体贴跟照顾，这是我最感谢他的地方。其实想一想，要去想一想我想说，有多少人可以像他这样我记得，当我在诉说我的过往的时候，跟我的孩子们讲的时候，我的经过、我的过往的时候，我的以防讲什么？他说：“爸爸真的是个稀有动物真的，我感谢他，因为我相信，在他的生命里面有上帝的爱。”所以我要说，老公，谢谢你，你是最棒的，拍手。讲的那么好，讲的好了就不好。我常常在说，嫁给你是我最大的一个幸福，所以我感谢主，把一个懂我的男人放在我身上。那第二个感恩的事情是，我感谢主，在我的弟兄的一个工作领域的一个职场当中。他顺顺利利、平平安安的画下了美丽的一个休止符。我们之所以决定退休，是因为我想说他的身体，应该讲说有年纪了啦。我们上班的工作对他来讲真的是很大的一个负担。然后最重要的是债务产生我们也想轻松一下，我们就毅然决然的说就退了，就退休了所以感谢主，在这个过程当中保守他的身体，使他能够平安的到今天我在这里做个很小小的一个见证记得我老公车祸的那一年那个当下刚好我也是怀了这个杜宇芳，然后整整有半年的时间他没有工作，我们没有收入，然后我就想说我们要不要把这个孩子拿掉？这是神所不允许的可是在那样的一个环境里面，是很大的一个增长，然后我的弟兄讲了一句话，我很感动的一句话，他说：“再穷的环境，孩子会长大，孩子还是会长大所以感谢主，你们今天看到对方这么可爱，这么胖，也是营养健康。凭着这样的一个信念就有了一个我们就有了这个第3个女儿，所以我也感谢主，保守我们所经历的每一天他陪我们度过我们的高山低谷，也陪我们的风风雨雨，所以我特别感谢主，在我们的家庭里面他的恩典跟同在所以我特别感谢主。那第3个我要说的是，我特别感谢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我们的亲朋好友，还有我们的好邻居，我们的好姐妹，特别我要感谢大组长老在我们所经历我们的家庭里面，坦白讲，他常常不时给我零用钱，而且不是小数目，是很大的一个数目所以我特别感谢他来照顾我们的家庭。所以杜长老，谢谢你。我相信神的祝福会更大更多在你们的家庭里面。其实这个当中有很多的恩典，在这个当中有很多的感恩，在这个里面是细数不完。我就讲说一切的感恩都归于我们在天上的父神那接下来带导的是，我想说明天会怎么样，我不知道下一刻会怎么样，我们也不知道。我相信我们的人生不会因为这一刻画下美丽的句点所以未来我们可能也会面临更大的一个挑战跟试炼，但是祈愿在我们的家庭里面，我们更多的紧紧的来抓住神这是我最大的一个期盼。那我也希望大家，最重要的，我希望大家常常为我的儿子非凡祷告我现在我的祷告里面，我常常跟上帝讲说，我已经不求在孩子的生命上有什么样的一个成就，我只求一件事情，就是主啊，他能够来认识你，因为唯有认识你，他就拥有了一切。我相信这一切，有了你以后，他就有了这一切，所以我不再担心，也不再求。所以
继续为我的儿子来做祷告。我希望在我们的家庭里面是一个，真的是能够为主做更多的一个服饰。这是我小小的一个分享。以上谢谢大家今天晚上的祝福跟关心你的家庭，谢谢。